的路上吃到了一个坑，结果在回来的路上呢就发生了爆胎。那幸好呢是防爆胎啊，所以呢现在正在更换轮胎。换了轮胎。这个机器不错啊，没有这个机器，这个防爆胎那么硬根本就开不下来。现在就是做一个平衡，对吗？对的。我今天在修车店啊，还是学到了不少东西啊。一个呢，就是这边有好多车啊，看上去都很光鲜啊，被雨水刷得很干净。但是呢，这些车都泡了水啊，泡了水以后呢，真的很糟糕啊。有些呢可能会报废，但是也有一些经过清洗，重新把它恢复到可以一个使用状态啊，但相信也要付出不小的代价。看看最近几天下大雨啊，很多车都泡了水啊。你看这台车都被拆得干干净净啊，但是一个底盘啊都是积水了。根据我昨天听到的说法，就是这种泡水车啊，它如果要想全赔的话，就你买了保险啊，它要能够赔你一个车的价值的话呢，大概你必须要淹到仪表盘才可以作数啊，否则的话呢，它不会赔你钱，或者说只会赔相当一小部分。那当然具体我也不是很清楚啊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今天其实我的车啊，它因为轮胎昨天被一个坑损坏以后啊，它其实也有各种讲究。如果你要配一个某些汽车店推荐的进口的所谓正牌货的话呢，非常昂贵啊。但如果你跟这些修车的师傅关系还不错，他们会给你另外一些选择啊。我觉得虽然因人而异，丰俭由人，但是毕竟来讲的话呢，谁也不愿意跟自己的钱包过不去嘛。对我一个10年有余的旧车，而且平时这台车开的非常之少，所以呢，还是会做出一个取舍。另外一个呢，今天在这边啊，见到一位特斯拉的车主，是特斯拉的 Y Model。原本呢，一直对特斯拉有一种好像高大上的印象啊。但是问了一下价钱呢，其实并非如此。虽然这个是在中国的工厂生产的一个特斯拉，非常畅销的一款车，而且呢，因为是纯电车嘛，听他介绍啊，在自己家里的停车位上装了一个充电，自己家里头的这个电啊，就非常的便宜，折合成大概几分钱1公里这样的一个消耗。另外听他讲呢，这个特斯拉的保养非常简单啊，因为可能跟它的那些机械车不同的一些方面吧，虽然我也不懂啊，但是我感觉还是相当不错。再加上还有其他的等等的特点，因为它不怕水，密封性非常好，甚至开玩笑可以当船来开啊。像这些呢，都是今天在修车店啊学到一些东西，所以我觉得也很不错啊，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现在呢，我等我的轮胎做完平衡以后啊，装上我就可以开走了。